样的。乘风破浪，征服四海，不论是晴空万里还是滔天大浪，我是摆不下，赶紧要断线给他不回航。今天呢，就跟着我沈老爷的脚步，回到昔日战场花莲，寻找藏身于险恶的山林之间，体型惊人、生命力顽强的牛山大王。您知道在东台湾有一种鱼，个性野蛮、刁钻、神出鬼没吗？据说它的肉质非常的鲜嫩浓，广受老饕们的喜爱，在台湾想要成功的比喻它可以说是难上加难。想知道这牛山大王究竟是何方神圣呢？跟着我来准没错， Let's go。 等等，现在从那个台北这样一路过来，这开这个山路还习惯吗？习惯了。好的，我们现在先休息一下，因为明天我们再去找那个黄队长。来，好，我们现在晚上先找个地方休息一下。Hello， 你好。哎呀，这是我儿子。那个房间都 OK 了，房间都准备好了，谢谢。带你们上去。好，等一下，那我请教一下，那个这附近有什么好玩？因为我儿子拿给他花莲看了，那我想说，晚上可以带他去逛一逛。哦，是我们附近这边有很多的夜市的。夜市比较好玩的地方就是南京夜市，夜市比较多玩。它适合小朋友去。哈哈哈哈哈哈！你好，那我马上就带他去逛一逛。谢谢，谢谢。接下来几天的辛苦，一定要有间舒适的房间来平衡一下。相信这间可爱的民宿应该不会让我失望吧？啊，看到的就是这一间。哇！这个房间还可以。哇 ，beautiful！ 看，你看没有？这房间的摆设，简单之中呢，又带点巧思。阿哥我今天能信不信没碰成？想必今天肯定一觉到天亮。不过呢，人都到了花莲，趁现在的时间还早，先带 Simon 来去见见世面，瞧瞧我们花莲最著名的南滨夜市。Come on, let's go。南滨公园呢，白天是花莲人休闲踏青、欣赏海景的主要景点哦。到了晚上，这摇身一变成为热闹的繁华夜市，灯火通明，别有一番风情哦。哎，这个天气热，我们来喝个那个现打的果汁好不好？你要喝什么？西瓜汁。西瓜汁。哎 ，Sam， OK， 来，那个西瓜汁，两杯。听说咱们花莲溪的西瓜行情已经到达一颗1500块的天价，所以来到这里不来杯清凉的西瓜汁，可就会对不起自己的嘴巴呢。马里妈妈，喝完了，赶紧再往前走，看看还有没有其他好玩的。哎，亮亮亮！啊，妹妹，安德，哇！好香啊！没有没有。你 wanna try？ 哦，刚好冷的。哦，现在很厉害哦。我们阿嬷也有种，对不对？对呀。我爹过用台灯啊，我因阿嬷冇见完的。来到南滨夜市，一定不能错过这一味40年传家独特美味的秀环贝。不过到底是好了没有啊？我已经迫不及待想尝尝它的滋味了。Yours and that's mine. Thank you. Oh, that's good. That's good. Try. 还有，赞，好赞。这小花妹吃起来呢甘甜适中，而且呢咬下去后，玉米粒没有因为火烤而失去它的水分，实在是不错的呀。不过这南滨夜市一路逛下来也是挺累人的呢，算算时间呢也不早咯，该回饭店休息，准备好体力，明天呢才有精神继续奋斗。今天算过一段路啊，呵，养精蓄锐一番，明天继续再战，耶！啊！大家你好，花心官哦，南回公路去往北湾，唐回连江。
岁月。今日我甲陈哥去当地探险的时阵，他说我拄到大雨，啊，路路况很差，啊，那时候车子翻到峡谷里面、溪里面去，然后车都烧掉了。但是还好，因为我们赶快停，逃出车外。啊、那时候经历是蛮深刻的。啊，这个我就跟陈哥之后开始感到有种革命情感。啊，这届吼，都有大家要来，嗯，我们这队伍大家哦，足兴奋的。要来，甲我到回来支援就对了。没错没错。前面电话咧讲，咧讲干苦练，到今麦阿哥在像咧去像你咧腰遐遐粗遐木。没错没错。啊，所以这届我特别为咱那个之前队伍阿哥阿忠，嘿，啊，伊即摆拢挂伫山顶，啊，不过要去届遐吼，啊，一般车不来到，啊，所以我该准备咱的这个。老话一句，油门一带，韩道七日，韩东明，再见，耶！韩道七日的老战友黄队长，以前的热血回忆全部都一一浮现，让我精神全部都来了。我的老战友，我走。哦，还有我们的，别玩，我们的老伙伴，哎 ，Hello， 哎，这次我们又要开始一起去那个打仗啦。这个哦，还有啊，看整个的武器下关，还有我揣到这个。大老板，天老板，这届任务听讲哦，无介轻松哦。爱搬，听讲爱搬过几座山哦。相信这一次的任务有最亲老战友的帮忙，一定是 no problem 啦。现在就坐上我的战马，即刻出发。呼叫阿福，呼叫阿福，听到指挥的奥哥。回来。我会用了哦，还会用了呢，哦吼！你把古机没用啊？嗯，弄没几年。对啊，那个车机已经几年没用，六年没用了。六年没用了。哦，那大概要八很久了。大概八很久了。好久都没有坐在小悍马上，手握住这个方向盘，以前热血沸腾的感觉又给我回来喽。气仓，没有，哦，叫气仓的真能哈，能顶盖不？对，台湾威尔刚，气仓真能，哇，安尼堵嘞都水啊哦，水哦，我们等于高快安尼哦，哎，哥哥，走，哇，阿仲领刀。人讲吼，山穷水尽疑无路，柳暗花明又一村。健康，阿叻，大家拍掌就好了。OK， 好 ，OK，Let's go， 阿忠，阿忠 ，One play， 哦 ，My friend， 好久没看到你了。你怎么会住到这么山明水秀的地方呢？就是我看你那边养很多那个鱼池呢。那个台湾雕，你在那么海拔那么高的地方养乌龟鱼哦，水质好，当然是肉质也更好了。你山顶买，你还跟我山雕去抓水，就因为这地灵人杰，潜水，山上高山的那个潜水引下来，养那个乌龟鱼，对呀、啊，你他这个不只是台湾雕，是高山雕了。高山雕，好，哎，哎，人家有听无？我阿忠你去高山雕呢，这真正受人尊重的呢。是啊，怎么样？手痒了吗？讲到手痒，我就想是说，队长是打电话跟我讲说，你们这里有人发现那个像那个有抓到那个像大腿一样粗的大乌鳗。乌鳗哦，没有啊，那个18斤嘛，18斤，16还是18？18斤哦，哇，粗呢！台湾它的鳗类大概有4种，常看到的就日本鳗跟鲁鳗这2种。它的区别就日本鳗它的前身是都没有花纹的哦，那鲁鳗它是有花纹的。又看麦了，你决定要去。啊，我们既然来了，你看，只要目的就是安尼，就可以远咧。哎呀，谁怕谁？较早咱不是拢上山落海，较远山嘛。咱前面车队呢？那你既然决定去呀，我
我就带你去。哦，真的吗？ Okay, 好，那我们就马上过去了。那你当然要准备一下东西呀、啊。好、哦，那我，你就我们的晚餐，那你就自己那边准备一下。就你不要一样的，一样差是吧？没有，姐姐台湾的高山雕，或是有个什么？哦，那的高山雕。有去准备晚餐，有去准备道具。趁阿仲准备家伙的时间呢，我来去抛个旗杆，看看这里的高山雕到底有多厉害。天哪，这个拉力很强哦！看我们导演拉到杆子都快凹断了，哦，你加油嘿！荧幕处女秀，千万不要让大家失望哦。抱歉你，不是人家直接你吗？我稍微炖。我们的晚餐有了。耶、高山雕都飘上来，两位真不晓得我们阿忠是准备好了没有啊？陈哥，喂，好了没？钓的怎么样？哦，你养的这个那个高山雕哦，威力无比，难缠哦，啊，真的拉起来每一只都这样身强力壮的。那我们就是去挑战我们深山大鲁曼哦。走吧 ，OK，、啊、好，上车，耶、啊，加油！总算准备好了，启程去寻找牛山大王。看到大家热情十足的模样，真的非常的感动。相信这一趟一定会有很不错的成绩。这边的路程开始有些崎岖，需要靠技术了。这点小弯还难不倒我的啦。天哪，这里竟然有一个洞洞，哦，这下麻烦大了。哎呀，三百块！哎呀呀呀！过来，哎，哇，你还在够查？行，这样，对，好，对，来，开吗？老板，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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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它的航管在下面，对，然后水一直刮，破掉。哎、啊，姐姐了，拜姐了，我惊。哎呦，来来来，一楼不？来公主来拜姐了，哎。赶紧将我们准备好的祭品开公酒拿来，诚心希望接下来的路程呢能够一路畅通，顺利找到目标牛山大王。卢曼在我们每条河川，它都会。往上，在台湾南部的几条河川，
它污染就比较少，那比较容易看到毒鳗。那在东部的河川也一样，它污染少，那你去做调查就容易发现毒鳗。阿忠啊，哎，那恁龙王客是伫遮是？哎，隔壁，在旁边再过去一点。哎，你看，那过来边有一只虾啊，刚才死去啊。哎呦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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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哎，哎，哎，活着嘞。真的嘞！哇吼，怎么那么大？快跑过来！对对对！哦，你看，哎，真的，它怎么可能会火？对吧？哇，一直爬，会抓的东西嘞，哇！耶！哦，你们这边的虾哦，活动力很强嘞，生命力很强哦。啊，你看我都会抓的。哦，伊就是无水了哦，哎，伊就会吹有水的所在。啊，若是溪干的哇吼，哎，伊就会过白溪。哎，那太过瘾！你看，我没有看过那个过山虾那么大的呢。原本以为干枯的溪流应该不会有生命存在，没想到这些小家伙依旧在跟大自然奋战，努力寻找为生存下去的水源。这个虾子够大，是吧？那会抓还是这个大些？那么还有请家盖头。台湾特有的原生种火山虾，一般呢在溪流里要捕捉到它可是非常的不容易，但近年来因为受到老饕的喜欢遭大量的捕捉，希望呢大家注意到这个危机，别任意的捕捉，留给他们生存下去的机会。嗯，啊，小郭，哎呦，乖乖哈，啊，忍耐一下，马上是鱼就来了，来，阿高金姐，我来，我放回去了。溪流生态侦查也该告一段落了，虽然停留不少的时间，但发现了稀有的过山虾，让我对寻找牛山大王更添加了不少的信心。那我们就继续带着这份信心往前走。等待前方的可是我梦寐以求的牛山大王呢。小金姐，哎，金姐，你快点！哎，好，下来，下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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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，好，来，好，来，可以吗？可以，可以，行，行，行，准备，在这里，哦，在这里才没有回头这回事呢，只能硬着头皮往前冲了，这就是车队最终的精神所在。石头，这边要高度要给它够。我这个开路神风吼，除了要负责指引大家之外呢，我也要细心瞻前顾后，让后方的车子能够顺利通过。啊，当然这弄就够了。有啊，风就走喽。哎，我这么简单哦，在这来做苦工，我做可怜啊，大哥。那看到，哎，我那看到石头手就痒啊，就手痒。这个在工，这干了外天子。哦，你看，现在我们这个石头弄完了，这边就平了。等一下车子回来，跟他们联系的话就快了。OK， 现在我让跳个装备啊，你放心吧。别行，别行，过来这边。哎，啊，拜拜拜拜，怎么了？怎么了？过来，过来，来，来来来，过来，过来过来，快点快点，快点啦！车子都被刮得惨兮兮的，但瞧我们黄队长一点都不在意，这个朋友果然是情义相挺到令人感动。呛呢！哇，老婆老公果多刀耶！阿忠的说法呢，距离钓点呢就剩一小段路程了。大家呢再加把劲儿，我们就快到达目的地啦。哎，曾哥，那前面有一条溪啊，这里哦很有希望哦。但是我不知道啦，但这边我是没有听到是有没有抓到过啦。好嘞哦，哎，不然我们来试看看吧。一路的颠簸不断，总算让我抵达目的地，赶紧换上装备来去挑战这个山中大王牛山之神。不过这一路呢似乎不太好走，我可要小心一点，那个阿仲哈，我才换个装备他就已经开掉了，嘿嘿，很心急哦。那我也赶快准备宽给西开始整哦。
的马德，这不叫做地位，我的地位就是我骑的沙场，那就看了了哦，这对了，太少你了，哦，了不起，那是你的地位较好啦，啊，不要逞强，来，我告诉你们，哎，慢慢慢慢来 ，Oh my God， 哎呦。哦，觉得阿仲厉害哦，我都还在准备，你就给我中鱼了，果然是三中的扛把子，赶快让我瞧瞧你到底钓到什么东东。哇，漂亮，真的，小甜仔，这条西藏哦，真的很丰富了。哦，你看那个石头上藻类也是很丰富，你知道吗？藻类丰富的话，就有很多石丁，还有一些豆娘啊，一些学生的那个村口。如果说有这个的话，那个鲁满就有机会了解，那我们就有机会了，我们就有机会找到那个深山大鲁曼了。为了虏获跟大腿一样粗的鲁曼，今天呢，我可是准备吸掉万用必杀饵，我就不相信他不会上钩。大伙儿就耐心等待吧，看我如何大显神威。出狼出兵，出兵都开炮兵。赶紧渡去了，你不给办，你进了去了，哎呀，这位小卷仔只是小宝贝级的，我们拍个照就赶快把他放回去，让他有成长的好机会耶！老三，哎，五哥，哎，怎么样啊？哦，刚刚也钓到一条呢，真的，也是这样子的啦，这么小，哇，哎，有小才有大，他是为未来我们的那个大怪物呢。对，哎，赶快呀，我们的大罗妈妈还没有现身呢。鬼哦！啊！哎呀，这边钓了，还没想到说我们要钓大鲈鳗呢。对啊，对啊。好，那我们就继续往前走了，寻找我们的大鲈鳗。OK， 来走。来到山上探访，就是要有求知的欲望，眼光四方，耳听八方，这样呢才不会错过任何一次与大自然相遇的机会。我们再往上走，说不定会有更惊人的发现哦。哟，哎，这边有一个好东西，什么东西？是羊奶头，有没有看过？羊奶头，哦，我的老朋友。看它那个籽，多漂亮！哦，没有想到我们这个山上那么多宝贝啊！不然的话，我们就就地取材嘛，然后找一些食材，然后慰劳一下那个工作人员。相信到我今天有口福了，这百年难得一见的羊奶头料理出的香味肯定超级迷人。眼看太阳就要下山，天色也渐渐黑了，依照多年的经验呢，正算好看麦连暗子啊，所以我们就决定就地扎营。想起一整天下来大家都累了，那我就为大家准备晚餐，展现一下我好久不见的精湛手艺喽。哎，咱第一届宝岛杯啊美食大赛，这把就开戏啊！吴凯竹啊，看看这大甲区战神，耶、yeah. ！啊，咱阿美竹，看看这中山车神阿仲，哎，再来不厌死咱的料理。啊，第一个项目是自选曲啊，自算我设定，好、yeah. 哦，自由发挥。啊，你一会儿我怎么发挥？好、啊，嗯，盖小姐，盖小姐，哎。多嘞，多嘞，好、嗯、来，啊，你准备啥？高山雕，哦、高山雕，啊呢，多嘞，我也是高山雕，啊呢，今晚比赛开始，好，来，呼呼。
说到厨艺，我可是信心满满，尤其是这道卢凯族的独门料理，一定能够让评审们吃到口水流香，赞不绝口。哎，那个咖啡，它中间稍微把它破开一点，它变成这样子。它跟阿妈弄出一个南瓜螺丝给我吃，哇，这螺肉的处理可不是普通的麻烦呢，因为腥味过重，需要小心处理每一步，才不会让吃下去的时候呢口感受到影响。啊，这是番薯叶的巴拉叶，那朵的香哦，足凉的，肥皂水哦要帮我洗干净。可是呢，这个天地万物呢，一物克一物。啊，这个巴拉叶呢，足奇怪，伊对这个螺的香哦。有用多就对了。除了腥味之外，在烹调的时候还可以添加清香的番石榴味，对吧？有没有很神奇啊？来，我吃锅啊哈！又热了，哎，下雨了，哎呦，那么快，哇！哎呦，哇！啊哈，不对不对，我现在的对手怎么可以被他的香味给迷住呢？专注专注，熬煮熬煮，哼哼。哦，这个你拍是配料的，养生简单一点。我的台湾雕，嗯，添进一点点的盐巴，收藏品当中它的原味。哦，是这样子哦。可是我的也快好了。哎呦，真的我的也快好了，哎呀。嗯，你看有没有？里外高山雕，这就是我的南瓜螺丝。我们第二阶段呢，进了这个菜色，好，我是咱这个棒山鸡，哦，棒山鸡，嗯，好啦，哎，这边你要做什么鸡？哎呦，羊奶狗螺鸡，什么是羊奶啊？羊奶。有一点药材，羊奶头啦！啊，羊奶头，哦，没错没错，这巴拉还真会取名字，光是用听的就昏下来。输人不输阵，我要取个惊天地泣鬼神的完美菜名。当当当，夜桃花春鸡，啊，什么名我就叫夜桃。哦，夜桃台语叫做夜桃，听不？夜桃啦，哦，啊，我现在就是用夜骨。啊，这边来顶鸡哦，看见无？兄弟爬山各自努力，我可是不会手下留情的哦。要放个羊奶头哦，这样子不行了哦。阿妹阿那几朵虾片，再放一点点姜片下去。哦，姜片下去。哎，再来这个枸杞，这个是最好的啊，这是固肝固木粥，再加点米酒，哎。一家拢总啊烫落去，哎，然后，哎，我这还袂滚呢，你的头呢？等一下给它煮滚了以后，20分钟就可以了。OK OK， 好，你看看我这边是什么？跟你讲，这是我们台湾宝贝，不要听。嗯，我要金丹的味不？嗯，加方加方，拢总啊烫落去，了后，鸡巴，是我烫落去。哦，你有气吗？啊，胖不？谁过来这边了呢？胖不？哎，今天呢？哦，哎，我跟你讲，咱这从了云南嘛，大家呢现在做好滚，你那再给我亏了。算了算了，啊，他最头痛了。我要专心顾好我的食材，等等这完美的夜桃花春鸡，肯定让你们吃到下下瘾。你猜你讲，我这夜桃就是好嘞哈。要这样子 ，OK，my friend， 哇，这不叫做智慧，智慧，哎，你是智慧，我是智慧 ，my friend，OK，come on baby， 哎呀，我的夜草花春鸡完成啦，哎呀，不灵不灵哦，啊，你的智慧在对，我的智慧就是我骑的沙场，那就破门了哦，咱对了，咱就你了，哎呦，那是你的智慧较好啦，啊。
要逞强。来来来，你看我的羊奶果雷击。这次的厨艺大赛可不是随便玩玩就算咯，我们可是有了聘请最公正公开的评审来帮我们打分数。究竟这两段 PK 大赛谁胜谁负，答案即将揭晓。现在我最好我标间来，五四三二一，举牌。我标间来，五四三二一，举牌。耶、yeah, ！谢谢谢谢。这是我第一次吃到这样子的口感，而且螺肉非常新鲜，然后南瓜非常的嫩。是用南瓜去煮汤的。然后，而且他在处理的过程中，他有用那个芭乐的叶子、嗯，感觉就很用心。用心，所以我觉得这一道料理我觉得很不错，所以我就选择沈哥。有用感情，让你感动就对了。对，谢谢。好，安尼咱进入第二阶段，来，哦，咱即马咧第二回合未啊？这算是关键哦。啊，你嘛拢品尝完毕啊？吼，诶，啊，即马咱一个来抓牌啊，再先就咱阿正。来，哦，牛山车神，换第二位。哦，来，哎，好夸张哦，沈哥，挖春鸡，挖春鸡，来，来，啊，棒棒，哇，大家记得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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今天是一个牛山车神。昨天征战了一整天，依旧没有见到我们的牛山大王踪迹。今天呢，大伙儿起了个早，哎，继续往山里面前进，希望今天能够有好消息，让我们顺利见到牛山大王。哎，头前位了嘞，韩馆。还没贵哦，冻得还没贵啊！你处理一下，这可能电源老了，来看吼。好呀，我们下去看一下啦。来看来看我们路是这样子吗？是，他这样到下去，到下面去。哦，那我们就没有办法过了。遇到这种大麻烦，要是不把它移走的话，我们可能呢就无法抵达目的地了。哈哈，拢拄着啊，好，大家同心协力，一起给它解决。这个拍可以不？哎，啊，咱这滑轮搭升轨，滑轮升轨啊，这。这个滑轮挂上去就好了，我就转弯，咱车底下油未掉啊。哦，对对，比较贵嘿。好，放好了，可以了。哦，好了没有 ？OK 了吗？哦，好队长，就这么啊，让咱家休息点。不晓得能不能将它移走，希望老天保佑，别再让我们这边卡住了嘿！来，来，一二三，一二三，一二三，来，一二三，一二三，一二三，哦！以前卡萨关的正山的时阵哦，这种状况呢时常发生，算是小意识的障碍啦。但九位厨神遇到这样的状况，还是有些怕怕的。好在有黄队长在，所有的事情呢，感觉都能够迎刃而解。这一路的坎坷应该要告一段落了吧？要是再没有找到牛山大王，呵呵，我真正会哭出来哦。我好像听到那个水声呢。我就在前面而已。嘿，里面就有一个大水窟啊。大水窟。哎，哎，为什么那个水那么小？因为现在是枯水期、啊，用没有水了。但是那一个窟啦还在，还在在。对，很深。对。啊，那个大陆鳗都会。对，那因为流到那里面。对，水少了，它会进入比较深的地方，不知道应该是在哪里。OK，Let's、okay, go。好 ，Go。每一回出征，我都是抱着势在必得的决心。即使再苦，都不能有打退堂鼓的念头。我们呢，只有往前，没有退路。哎，这边一个峡谷，两个石头上夹一个缝，要穿过去，那到那边，瀑布在那边。对，在后面，在那个
那我跟你讲，我先看看那个水深，好不好？好吧。不行的话，我们再想办法。冷静点哦。哇！哎，现在哪哎？那真的不用了，我们绕道。哦，这边一个落差很大。不是，我们绕道。我想说从这边穿过去，超接近。哈、哦，豆娘。他在那边笑我，我们绕路了，看我们绕哪边，要高绕。嗯、爬高啊之前呢，一定要先了解吊点与性，才能够成功出击自身。现在呢，就用动画来呈现吊不慢的秘诀。一般的溪流剖面图大都是呈现不规则的凹凸状态，而卢曼呢，通常都躲藏在溪流边缘的石缝之中。它居住的深度呢，会随着水的深度变化而移动，越深的话，搏鱼的时候越可能卡在石缝上而断线。因此呢，使用较粗的钓组，并且在重鱼的时候迅速扬竿，才能够避免断线钻洞的危机发生。哎，我今天要钓那个大鲈鳗，哎，我就带那个30号的竿子，比较粗一点，然后母线，10号，然后我的那个子线呢就比较粗，那打得崩了。那我今天就用那个黑秋鱼。黑镜我大概要勾个差不多这么多条，这个叫团结力量大。勾了这么多位可不是随便勾的哦，而且勾中间等于一门钩子勾两条蚯蚓，目标明显，味道重。小鱼来抢食也不怕被盗饵，是不是一减二个猛拉减四口啊？哎，我到钓到了。好、哦的鲈鳗有一阵子被列为保育类动物，不能任意捕捞。后来又为什么又被除名了呢？我们现在呢，就为大家访问到了专家，我们来看看专家怎么说。最主要鲈鳗它在太平洋的深海，它产卵，产卵以后它的幼鳗会分布到太平洋很多的地方。那这个鲈鳗不只是台湾有鲈鳗，其他国家也有。那我们认为说，它既然不是特有种，我们认为说，我们把保育类换成别种来进行保育的工作。喂，虽然是安尼讲，大家呢还是不能过度的捕捞，依旧要有小鱼放生、大鱼留影的观念，让台湾鲈鳗呢能够生生不息的繁衍下去。来，我去。来，我。哦，对对对。哦，我开始走了，耶！呼呼 ，beautiful。哦，好。好，那
爸要去挑战，我的记录了，加油 ，OK。拜拜，都交给你。我可不能输给儿子呢，这样我大甲溪战神的面子往哪儿摆呀？赶快吹个火烧仔标喽！哦，听好话，玩家一样大，看你们的啦啊、哦！我就丢那边，哎，九八八呀！哦。看我这身的装备就知道是要为了跟大腿一样粗的牛山大王拼了、啊、好，就是这里，肯定没有错，我就在这里等，一定会有好消息的啦。呼，跟他摸轰。哎哎，那战斗你看看小罗曼咬我就会卷曲成这副模样，赶紧将这小宝贝给放回去。我怎么等不到大的啊？你们知道大罗曼吗？我跟你讲哦，哎，我尽快爱回来。你这样掉放回来，我没有另外一种方式。什么方式？放棍的。放棍的。我天，阿仲跳舞还知道要用别招，看样子牛山大王你逃不了了，赶快乖乖现身吧。哎，过了这一头，帮我拉着。OK。哦，那么长啊！对。这么大阵仗的幼龙还是第一次给他见到，看样子这牛山大王的体型惊人哦，竟然要出动那么长的笼子才抓得到他。那我们就等吧。对。所以在等待收网的同时，我也来去强调，这样撒下天罗地网，相信他插翅也难飞。哦哦，耶，怎么样？呜呜呜，呀，中了中了，啊，啊中了，进来进，过来呀。哎，这个好像是不一样哦，为什么它颜色好像是五斑的？看没有，小心哦。围着钓竿，小心啊，注意哦。哇，好水哦！哎，这是咱台湾的波波啊呢，你看它的尾巴有没有？点点很漂亮哦。呼呼，看到这位肥滋滋的大罗曼，这几天的辛苦都得到了代价，总算找到你啦，牛山大王。我们在核酸里面做调查啊，抓到了多罗曼，他在核酸里面长得够成熟，他就变成阴曼去海洋里面去做他的繁殖。宝岛蛮很大，耶、那是小朋友，一只 baby 哇哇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